H5N6 的话呢，我们研判起来，它是在开始要散播的启动点，我们就在中间把它拦截掉了。哦，我们在它启动的这个初段就把它拦截掉了。所以经过这样的一个主动通报的这个案例以后呢，基本上我们研判，今天专家的会议里面，我们研判这个 H5N6 病毒在我们的家禽里面，特别是在鸡里面，应该是已经是清除掉了，因为7天的话，它如果进去的话，它就会发病了啊。但是我们仍然不排除在野鸟的这个部分，我刚刚讲过。那至于 H5N2 或 H5N8，因为它是2年前进来的病毒，那在这个同样的，在第一个时间点没有采取足够的强制的一个措施把它清除掉，它变成存留在我们的环境里面，这个是这是两次防疫的一个差异哦。所以 H5N2、H5N6、H5N8 是在以前2年前下来的，这一次 H5N6 我们在最早的时间点把它控制住了。